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佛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心理学家阿瑟·阿伦做过一个有趣的实验，安排了一位漂亮女性站在一座高高的吊桥中央，让一些单身男士通过，并给这些男士留下女方的电话号码。同样的实验也在一个只有10英尺高的小桥上进行，结果显示吊桥上有一多半的男士给那位女性打了电话，而小桥上仅有的两人打了电话。类似的情形在影视剧里非常常见，女主角和男主角逛街时为躲避一辆摩托车，男主角赶忙护住女主角，两人脸红心跳，以为恋爱来临。这便是著名的心理学现象吊桥效应。吊桥效应是指一个人在提心吊胆时会不自觉地心跳加速，如果这时正好碰到一位异性，就会把这种心跳加速的反应错当成心动的感觉。简言之，外界的刺激会让大脑混淆事实和情感，从而做出错误的判断。人这一生充满着不确定，吊桥效应普遍存在于现实生活中，若因为外界左右而忽视内心真正的声音，很容易做出错误的选择。认清现实，看清自己，杜绝吊桥效应的影响，人生才能够实现正向循环，持续向好。一，不要掉入吊桥陷阱。先来看一张图片，左图和右图里中间那个字符是 B 还是13？相信大多数人都会依据本能的判断，左图是 B， 右图是13，因为左图都是字母组合，而右图都是数字组合。但抛开其他字符对我们的影响，为何左图不可能是13，右图是 B 呢？思考快眼慢中有句话，人类的大脑具有惰性，在制定和做出重要决策时，容易落入意想不到的思维陷阱。比如大多数人都选择买一件衣服，你也加入抢购大军，别人大量囤积生活用品，你也盲目跟风，你已经拿定某个主意，有人出来反驳，你又开始质疑自己，把这些本该自己做决定的事交给外界的声音，在生活的吊桥上摇摆，你将很难有所作为。提升理性思考能力，挣脱生活中的吊桥陷阱，才有可能过上真正想要的人生。平原上的摩西，作者双雪涛，一毕业就进入银行工作，在别人看来这是无比令人称羡的职业，可对于热衷写作的双雪涛而言，枯燥安稳的生活却是一种精神折磨。于是不顾周围人诧异的目光，勇敢地去追求自己的热爱，不久便凭借着处女作《赤鬼》斩获首届华文世界电影小说奖。听从内心的声音，一步一个脚印地走出专属自己的路，这才是生活本该有的样子。巴菲特也曾透露过自己成功的秘诀，很多人比我智商高，但我做事情更加理性。你必须能够控制自己，不要让外界左右你的理智。在这个信息冗杂、多重价值共生的时代，保持清醒的头脑才不会掉入吊桥陷阱。学会甄别和辨别，聆听内心的声音，才能够做出最适合自己的选择。二，不能沉迷于吊桥循环。听说过一句话，学会放下一切与当下无关的事，你要做的就是活出自己。扎心的话语揭露了生活的真相，在感性和理性之间瞻前顾后，犹豫不决，结果只会徒增烦恼和内耗。绘画大师齐白石有过一段经历，齐白石出名后，很多朋友都上门找他免费画画，因为是朋友，他一开始不好意思拒绝，但是无偿画画自己既没时间也没精力，最后弄得自己疲惫不堪，还生了一场病。这场病让齐白石想明白了，于是他在客厅贴出告知，卖画不论交情，君子有耻，请赵润阁出钱。告知一出，朋友就不好意思再开口索画，齐白石也终于轻松下来。世界本就纷繁复杂，过分在意、过度关心、过于迁就，都是让外界凌驾于自己之上，逼迫自己顺应改变，
一味地跟着外界的意见走，结果往往事情没办好，自己也很快变垮了。哲学家克里希纳穆提曾说，我们的能量很大，只是损耗在冲突、恐惧、焦虑当中。一个人最大的自律从拒绝消耗开始，依靠理性去做该做的事情，才能够走出吊桥循环的迷局，过上顺意的人生。三、正确运用吊桥效应。一、停止比较，重新定义自己。培根曾说，我们总习惯在比较中确认自己的价值，嫉妒和失落也随之而来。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，活在他人的标准里很累，制定适合自己的人生目标才是明智之举。前段时间，演员张小斐获得第34届金鸡奖影后，受到大家的一致认可。但是当他从北京电影学院毕业时，因为各种原因，同班同学都去拍电影电视剧，只有他一直跑龙套。后来贾玲找到他，张小斐没有执迷于明星梦，而开始从喜剧演员入手，一步一个脚印地磨砺自己的演技，最终实现了电影梦。自己才是命运的掌舵者，不要在意他人眼光，也不要和任何人比较，而是去做自己能做的事，想做的事。种一棵树最好的时间是10年前，其次是现在。从现在起停止比较，静下心来找到自己的擅长和热爱，坚定不移地保持行动力，你也可以掌控自己的人生。二、放低自己，从小事做起。很多人得不到想要的，是因为面对巨大目标时往往产生恐惧感，从而不知如何下手。其实与一次性的大目标相比，真正改变自己的却是那些长期坚持的小行动。微习惯的作者斯蒂芬·盖斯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。从2012年开始，盖斯每天至少做一个俯卧撑，这也是他的第一个微习惯。2年后，盖斯拥有了梦想中的健硕体格。伴随着身体方面的逐步改善，他把微习惯的力量运用到了生活的各个层面。长久的坚持下，他写的文章比过去多了4倍，读的书比过去多了10倍。这些切实的改变也是他的作品《微习惯》的灵感来源。正如他在书里所说，微习惯会强迫你迈出的第一步，因为这实在是太简单了。即便你迈出这一步后，马上就会回到了舒适区，明天仍然会走出来，你最终会迈出第二步。微小的习惯拥有巨大的力量。放低自己，从小事做起。每一次小目标的达成，会创造出更大的动力和热情，从而形成积极循环。三、制造吊桥，敦促自己成长。有句话说，保持有规律的输出，倒逼自己输入，才是最直接的成长方式。外界的吊桥会扰乱思绪，但在可控的范围内，制造吊桥却可以激励自己更快更好的进步。被誉为经营之神的稻盛和夫在创立京瓷的时候，曾接到一批美国电脑巨头 IBM 公司制造 IC 用集成电路基板大宗订单，如果仅按当时的技术考虑，根本不可能完成。做还是不做，稻盛和夫这样告诉自己。虽然接下订单的时刻，凭我们的制造技术很难通过 IBM 的检验，但经过努力将技术提升以后，这个问题就能够解决。就这样，由目标反向激励自己的稻盛和夫如期完成了订单，京瓷集团也获得了突破性的发展。生活中每个人都需要这样一个触发点，为自己注入不断向前冲的能量，所以抓紧行动起来吧。用目标激励自己，并认真投入进去，收获更高层次的成长。人和人之间真正的差异体现在认知上，对待自己、他人和周围的事物，看法不同，行为也会不同，得到的结果自然也不一样。正确定义自己，不被外界蒙蔽头脑，不再进行自我消耗，才能够摆脱吊桥效应的负面影响，抵达想要的
人生高度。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。喜欢佛禅频道，别忘记点点订阅和转发哦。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